好，另外看到的是国际食用射击联盟 IPSC 八月底在印尼举办了比赛，不过中国大陆的选手竟然在开幕式上上前想要强拆挂在现场的中华民国国旗哦。那台湾的选手陈品佑，他的父亲陈信宏在脸书上面发文说，陈品佑见状就立刻上前阻止，并且拿回了国旗重新挂上。这个比赛呢是没有采奥运模式的，所以呢台湾参赛二十多年以来都一直是以中华民国国旗来作为代表的旗帜。那事后主办单位也做出了惩处，取消这一名中国大陆选手的参赛资格。好，运动员呢在这个国际上面为我国来争光，包括看到了我国跆拳道的选手萧桑文跟恩师吴彦妮挑战巴黎帕运，今天凌晨呢勇夺了跆拳道男子58公斤量级的铜牌。萧桑文在前两站分别击败了阿富汗的选手，还有地主法国选手孔格，顺利挺进了四强。虽然呢在四强赛当中不敌以色列的选手亚苏尔，不过铜牌战当中是以16-8的分数击败了西班牙的选手毕亚罗伯斯，也成功扳回一城，顺利为台湾摘下一面铜牌。